这是终极版的上帝模拟器，用超大型水箱打造一个巨型雨林生态系统。你将扮演上帝，用120天的时间来观察各物种的生存演变。第一天你创造世界，面对这么大的水箱，一时半会还不知从何下手。但是目前最重要的是建立出雨林的地貌环境，先用泡沫胶和苔藓以及岩石建立出雨林的四周。接着再搬来邻居家不要的树桩，调整好树桩的位置后，就可以建设水箱的底部了。先用火山石和鹅卵石铺设底部，接着在上方铺上一层木炭和一些树枝树叶，最后再添加土壤。为了给植物和土壤提供营养，你还添加了一些特制化肥。接着你又在墙上和地上种植了各种植物，它们不仅能为这方世界提供食物，还能为动物们提供栖息地。随后你在水箱上方布置了一些藤蔓，又在下方建造了一个池塘。经过5天的布置后，你的世界终于建设完毕，并给其取名为潘多拉。而且这方世界还配有了加湿器，只因让泥土时刻保持湿润。目前这方世界一片欣欣向荣，但还没有生物生存。本想引入第一只生物的时候，你突然发现这方世界早已有了第一只生物，一只小跳蛛。也不知道它是怎么进来的，它正在自己织的网上观察四周，看来它对这方世界产生了很大的好奇心。为了让这方世界更加热闹，你决定加入新物种壁虎。刚进入这方世界，它显得格外胆小。与此同时，你发现了一些生物蚂蚁，它们又是从何而来的呢？在观察了2分半后，你终于得知，原来它们是通过树桩才进入的这方世界。与此同时，你又在土壤中发现了火蚁。不仅如此，切叶蚁跟火蚁还是死对头，这就意味着它们之间的战斗是不可避免的了。这时，你又在树桩上方发现了另一批生物白蚁。好在它们并不会被下方的战斗影响到，它们只会像小强一样腐蚀木头。单是一根树桩就为这方世界提供了3种生物。与此同时，水箱中的一个生物成功吸引了你，这是一只小苍蝇，看样子像是从土里刚出来，翅膀还没有完全恢复。而下方的切叶蚁和火蚁已经打到了不可开交的地步，从狗熊岭一直打到了青青草原。而你还在玻璃上发现了一只小蚂蚱，它正在玻璃上缓慢移动，如果动静过大，很可能会被掠食者捕食。刚才那只小苍蝇已经被跳蛛捕食了，但是在遇到一只小蚂蚁后，蚂蚱的潜力被瞬间激发。经过战斗后的蚂蚁们伤得伤亡的亡，尸体遍地都是。时间来到了第30天，为了解决掉缸中食物残渣和动物的尸体，你决定引入一些新生物。先是一些鼠妇和一些小强，他们的到来能顺利的解决食物残渣和腐烂的生物，简称垃圾回收站。紧接着你又向水箱中添加了一些蚂蚱和蟋蟀，以及一只伪装大师，它们的食物都来源于水箱中的植物。因为植物的快速生长，你每过1天都会往水箱中添加新的生物，因为生物不断的加入，这方世界的生物链也在不断提升，就像这只黑蜘蛛一样。目前为止，它是这个世界最强的存在。与此同时，第一只引进的壁虎已经好几天没看到了，在你的一番寻找下，终于找到了它。第2天清晨，意外发生了，树桩下躺了一具尸体，而蚂蚁军团正在处理它的尸体。他们齐心合力将壁虎的尸体搬回家里。目前地面最强者已经陨落。为了制止蚂蚁，你决定引入顶级捕食者石龙子。光看外表有点像蜥蜴，但是它的外表呈现金黄色，宛如黄金巨龙般来回穿梭。目前它才是这方世界真正的王者。小蟋蟀还在吃苔藓，石龙子闻着味就赶了过来，一口秒杀猎物。接着带他去小黑屋聊聊人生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蟋蟀开始陆续增多，苔藓开始减少，再不制止蟋蟀可能会泛滥成灾。这时你决定加入新生物功夫螳螂。刚进入这方世界，他谨慎地观察四周，趁着蟋蟀不注意，一个拥抱就将其揽入怀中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水箱中的那个池塘里充满了垃圾和一些动物尸体。为了清理水质和垃圾，你决定引入一批水生居民。首先是蜗牛，它们能分解水中的藻类；接着是一些漂亮的孔雀鱼，它们不仅漂亮，而且还不挑食，它们能吃掉一切可以吃的东西。不挑食的不止它们，还有樱桃虾和小螃蟹，它们就没有不吃的东西。刚进入这方世界，它们就开始了工作，看来它们很快就适应了这个新环境。1个星期后，池塘变得清澈见底。这时你决定加入新生物青蛙夫妇，他们的到来可以减轻石笼子的负担。距离创造这方世界已经有120天了，如今这片世界一片欣欣向荣。
目前为止，这方世界已经有了上百种生物，但是生物间的战斗并没有停下，就像蚂蚁间的战斗一样，从刚开始到现在一直都没有停下。国蚁军团已经基本团灭，而这个世界不知道什么时候闯入了一群黑蚂蚁，而原本在树桩上的白蚁们也遭到了黑蚁的袭击，他们强行霸占了白蚁的地盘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这些黑蚁从刚开始的100只发展到了现在的1000多只。而他们作为入侵军团，他们的目标就是征服整个生态系统。黑蚁的崛起令其他生物避而远之，但对大甲虫来说，捏死它们就像捏死一只蚂蚁一样。但为了维护这方世界的生态平衡，你手动添加了一些新植物。这是猪笼草，它是一种食虫类植物，蚂蚁会被它散发出的花蜜吸引，一边吃一边走，直到掉入深渊中。猪笼草散发的花蜜中有着迷幻成分，吃上一口会有微醺的感觉，这也导致了蚂蚁不会释放求救和提示的信号，蚂蚁一个接着一个掉入深渊中。有了猪笼草的辅助，蚂蚁问题暂时得到解决。此时的生态系统一片欣欣向荣。与此同时，功夫螳螂也完成了第一次进化，而进化完成的螳螂与叶子融为一体，难道这就是天赋觉醒吗？与此同时，池塘中的孔雀鱼也开始了繁殖，而它们排出的粪便正好成为了滋养植物的肥料，这也使植物开始生根发芽。而湖泊中的蜗牛早已不见了踪影，很可能已被螃蟹吃完了。而螳螂每天还会跳上2个半小时的舞，而大甲虫每天都会在藤蔓上到处溜达，如果遇到障碍物，它还会一脚将其踹飞。去你丫的！此时的生态系统愈发热闹，一切都在向好的地方发展，但生物的进化还未完成。某天清晨，你意外发现功夫螳螂正在叶子上倒挂着，但你仔细观察可以发现，它正在蜕皮完成最终的形态，而它背上还长出了2个像似嫩芽的东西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功夫螳螂完成了最终进化，它背后的2个嫩芽原来是翅膀，它们将慢慢长大，最终会变成透明的翅膀。在经过2个半小时的进化后，功夫螳螂成功完成最终形态。虽然看起来很漂亮，但这将意味它的生命即将走到尽头，而螳螂的任务就是尽快繁衍出下一代。作为上帝，你会为其寻找一个合适的伴侣。这是一只雄性螳螂小灰，刚进入这方世界，小灰显得格外胆小，它一直待在原地一动不动，可能是因为雌性螳螂的个头太大了，它可能招架不住，甚至还被雌性螳螂吓得拉了一坨大便，可能是第一次见面的原因。那就给他们一点时间，让他们彼此好好了解了解。而在这个时候，你在藤蔓上发现了一只豆娘，但还是蜻蜓这个名字叫起来更顺嘴。刚开始它还是水中的一条幼虫，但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它进化成了一只漂亮的蜻蜓。此时不知道螳螂2人相处到了什么地步。第2天中午，你在天花板上发现了它们，但双方还保持着一定的距离。而在这里，人类的1小时相当于螳螂的1分钟，他们正在互相靠近，可能他们会用特殊语言沟通。经过2分半的交流后，小灰感觉有些不对，总感觉后背有些发凉，刚转身想要逃跑，但为时已晚。雌性螳螂直接抱起小灰开始砍了起来。作为上帝，你并没有选择插手，因为这就是自然界的生存法则。而小灰的4肢还分布到了水箱的各个角落，而这个时候你又往水箱中添加了一种新生物——猎人蜘蛛。但由于你的失误，你处理其他事情的时候忘了将水箱大门关闭。而这方世界不知道有多少生物爬了出去，这也成功让你汗流浃背。应该没事，问题应该不是太大。再过了2个星期后，你又往水箱中添加了一种顶级生物——扬子鳄。它的到来也让其他生物避而远之。目前它才是这个世界的最强者，无论是陆地还是湖泊，它都称得上最强者。随着鳄鱼的加入，各物种都选择避而远之。而鳄鱼刚进入这个世界，它就一直待在水中。为了看清鳄鱼是如何捕猎的，你往水中投放了一只蟋蟀，而顺着水，蟋蟀一路爬到了岩石上。而蟋蟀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内都会被困在岩石上，而鳄鱼还是在水中一动不动。可能是白天的原因，或许到了晚上就可以看见鳄鱼狩猎了。夜幕降临，鳄鱼并没有捕食，只是向岩石靠近，露出了一个鼻子。让我看看。这和你预想的完全不一样，可能是鳄鱼是对新环境有些恐惧和不安。但在过了几天后，鳄鱼终于开始捕食，一个大爆口直接将水面上的蟑螂吞入肚中，而且捕猎速度极快，因为此时的小鳄鱼只能吃一些昆虫，每次吃饱喝足后，它都会美美的睡上一觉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小鳄鱼成功踏上了陆地。
而有一只不知天高地厚的蟑螂还从鳄鱼面前经过，鳄鱼勉为其难地将其收入腹中。而鳄鱼在水中捕食的时候，你从未见过它吞咽的过程，而这次你成功见到了它吞咽的整个过程。鸡肉味儿，嘎嘣脆。由于鳄鱼嘴中散发出阵阵蟑螂味儿，黑蚁正在鳄鱼的脸上到处乱爬。蚂蚁给鳄鱼带来的刺痛让鳄鱼不断发抖，而黑蚁的数量还在源源不断地向鳄鱼靠近。到了第二天，刚睡醒的你发现鳄鱼不见了，无论是水面还是鳄鱼的地盘都不见它的身影，这瞬间让你进入恐惧状态。接着你开始地毯式的搜寻，在寻找了2个半小时后依旧没有找到，你打算等到夜幕降临再来寻找。好在功夫不负有人心，你在水箱的角落发现了它的身影。几天后，你又往水箱中添加了一些新生物淡水蟹，而鳄鱼已经在树根下安家了。它正在洞里伏击路过的生物，而此时的鳄鱼不仅晚上活跃，白天它也经常跑到陆地上捕食猎物，而石龙子却在树上晒起了太阳。但是现在还有一个问题，鳄鱼以前是晚上出门捕猎，石龙子白天捕食，现在的鳄鱼已经习惯白天捕食了，这意味着它们之间可能会发生一定的碰撞。而螃蟹一天到晚都躲着阴影里，只有晚上它才会出来活动。而这个时候，你发现了令你震惊的一幕，此时的鳄鱼正在洞穴中吞噬着某种东西，这一次它竟然又选择光天化日进行捕食。吃饱喝足后，它爬到了浮板上晒起了太阳。因为担心鳄鱼会和石龙子产生冲突，你做了一个重大的决定，你决定将2只石龙子放回大自然，而它的肚子还有尚未出生的幼崽。为了他们的安全，你不得不这么做。你心里很沉闷地跟他们说了再见。随着石龙子的离去，生态系统感觉很是空虚。虽然水箱中还有很多生物，但石龙子的离去还是让你感到空虚。但当你抬头的一瞬间，你发现了另外一幕：小螃蟹正在树枝上吃东西，看着还挺好看。但没一会，他就回到了朋友身边。看来他们还挺喜欢这个新环境。此时的他们已经习惯了这个世界，而鳄鱼每年只能长10厘米左右，它可以在这方世界待个5、6年。此时的这方世界一片欣欣向荣，尽管这方世界的顶级捕食者变幻莫测，但我们的雨林系统依旧繁荣昌盛。7个月来变化最大的就是葡萄藤，由于雨林气温的刺激，导致葡萄藤长出了粉红色的根茎，它们给雨林创造出了一个漂亮的窗帘。不仅仅你喜欢这些粉红色的根茎，还有一些生物也喜欢，那就是百臭虫。每根粉红色的根茎上都有着百臭虫，它们是以植物汁液为生的生物，它们非常喜欢柔软较薄的树皮，而它们的小宝宝则喜欢在它们身边晃来晃去。它们的外表可以保护它们不被掠食者捕食，但喜欢粉红色的不止它们，还有这些木蚁。每只木蚁都在根茎上奔跑寻找食物。与此同时，你在水箱中发现了一个深不见底的洞穴，你猜测可能是之前放入的那只狼蛛挖的，但是自打放入狼蛛后就再也没有见过。直到有一天，你在木头上发现了一个奇怪的头，它从木头中伸出头来，你也不知道这是什么生物，但是你猜测可能是之前石笼子诞下的幼崽。现在它的个头就跟一个蟋蟀差不多大。此时你突然意识到了一个问题，你是否要将它放回大自然呢？2周前，你亲自将石笼子夫妇放回大自然，但他们的幼崽还处在这方世界。此时的他正趴在岩石上晒太阳，他的个头比之前大上了1倍，而他突然被一种动静给吸引住了，原来是一只巨大的知蚁。知蚁走后，一只巨大的蟋蟀正在从后面偷偷溜过来，看来他是想吃掉小石笼子。好在石笼子的移动速度较快，但蟋蟀依旧紧追不舍。而蟋蟀的速度根本不及小石笼子的1/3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小石笼子只好将晒太阳的地方让给蟋蟀。总有一天，小石笼子会长大，到那个时候，它就能一口一个小蟋蟀。目前最重要的问题还是这些巨型知蚁。与此同时，鳄鱼正在长满苔藓的岩石上晒太阳。这方世界能对鳄鱼造成威胁的，只有它头上的新邻居知蚁。它们在捕食昆虫的这方面的表现相当出色，它们会用树木上的叶子来建造巢穴。它们已经在这方世界的藤蔓上建造了好几个叶巢，而它们的数量也在源源不断的增加。这方世界唯一有可能与它们为敌的就是火蚁。此时的它们已经统治了潘多拉的葡萄园。对蚂蚁来说，藤蔓是相当宝贵的资源，它们可以给蚂蚁提供食物来源。而一对木蚁正在向藤蔓根部爬行，因为那里有它们最喜欢吃的东西。因为在藤蔓的根部会为蚂蚁释放出一种美味的液体，但这也成功吸引了知蚁，但它们对藤蔓不是太感兴趣。其中的一只知蚁还发现了一只新生物——百臭虫。它们是以植物为生的生物，它们会分泌出一种蜜露，而知蚁会用触角给百臭虫挠痒痒，这样能刺激它释放出甜甜的蜜露。
而在这个世界的下方还有大事发生，下方的知蚁正在被侏儒蚁攻击，而掉下来的知蚁尸体将会成为池塘中鱼儿的食物。还有其他蚂蚁也加入了战斗，这只子弹蚁抓住了一个知蚁尸体，并将其带回家中。另一只搬运生物尸体的蚂蚁也遭到了子弹蚁的袭击，这毕竟是大自然的生存法则，你没办法插手。而你还在这方世界里发现了一种入侵性很强的物种，也被称为电蚁，被它蛰到就像被电一样。它们的起源来自南美洲，而它们的繁殖速度极快，只需要一只电蚁就能发展出一个强大的帝国。想要对抗这些入侵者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添加新生物。到了晚上，雨林一片死气沉沉，而鳄鱼在水中等待狩猎。你往水中投放了一只蟑螂，它迅速将其吞入口中，其肉味嘎嘣脆，营养是牛肉的10几倍。与此同时，许多蟑螂和族类动物开始陆续现身，它们的夜生活刚刚开始。而你还发现了一只冠层蟹，它正在地面上寻找食物，而你还在玻璃上发现了一只怪异的甲虫。而这些生物不知是从何而来，你还在地下发现了一群小蜈蚣。此时的这方世界，就连作为上帝的你也不知道究竟有多少生物，而这个世界里还有着很多未曾露面的生物。此时的这方世界已经发展到了顶峰状态，而在这个世界的上方还存有另一个世界。